今天大盘小幅震荡，但是个股大风吹，到底该怎么买？今天节目告诉你。想跟上下一档标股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加上开启小铃铛，还要记得加入我的 Light ID 是 W178V178，前面记得加小老鼠。各位投资朋友好，欢迎收看真投资，我是分析师钟真。今天是2月19号星期一，台股是小涨了28点，个股还是百花齐放。但是大家去看，今天整个盘面叫做大风吹，很多在上礼拜抢的股票，今天都出现卖压。那今天相对比较强势的，反而是在上礼拜都没有涨到的，是不是？我们在上礼拜第一天开红盘日的第一天就告诉大家，其实说年前涨过的股票，先去获利一趟，先抽回资金。那年后要买的跟年前的绝对是不一样。年前已经涨过一段的，它的位阶高，先获利一趟。我们年后要买的，一定是本益比还在15倍以下，位阶还低的。所以你看今天包含说是义隆电，今天包含像是其他的，像是联茂，今天都上涨，甚至你去看哦，最夸张的就是 IP 股，今天整个 IP 股都下跌，爱普、世芯、智原、金星科、金利科，唯一上涨的只有世芯，只有创意，不夸张吧？今天整个 IP 股都下跌，唯一上涨的就是创意，是不是我们上礼拜所讲的？整个 IP 股，我现在要买，我只会带会员去买创意，真的验证这件事。所以等一下个股我们再来讲，等一下再来讲个股。其实我一直跟大家说，在一个多头行情里面，我们要赚就赚大的，而且多头行情要赚钱真的不难。就像我讲的，就掌握4个字：低进高出。很多人说，听起来老师这不是废话吗？低进高出就是废话，但是你知道？就这4个字，低进高出。我们在2020年赚多少？如果你是老客户，或者说曾经有参与过我们在2020年的布局手法，你一定知道我们2020年赚的有多夸张。不是说股票涨幅哦，不是说股票涨幅100%、200%，而是整个资产的获利。你去回想一下，2020年赚的多夸张，我印象都还非常深刻。当时什么金鹰啦，还有一些元金等等的，一买都是300、400张在买，这才是大行情嘛。所以我们这样来看一下台股，来你去看台股，其实就我一直强调，多头行情有分好几种。为什么我只会拿这一次2024年的行情，我会拿来跟2020年比，而不是2023？很简单嘛，2024叫做成长型的多头。什么叫做成长型？成长型的多头就是股价上涨，你一定找得到理由。它要么就是财报好、财测好，要么就是预估获利又在上调，所以它会涨。但是你去看哦，你说为什么去年没办法用这种模式？为什么没办法用这样低进高出的方式去买？很简单嘛，去年叫做无稽之谈。无稽之谈怎么算？是不是？去年你没有办法去计算说，这档股价它到底说位阶怎么样，高还是低？因为你去看去年一堆股票，你都不知道它涨什么。每一档股票很强，但是你去看获利，一档比一档烂，这叫做无稽之谈。无稽之谈不适用低进高出，但是在2024年就成长年，成长年就像我讲的，这叫做成长性的多头。成长性多头，我跟你讲，赚钱真的简单。低进高出，所谓的低进高出，是本益比15倍以下买，到了20倍以上获利出场。获利出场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一笔资金再转到本益比15倍以下的，到了20倍再出，这就是一个赚钱的循环。那很多人会问说，老师，难道本益比20倍以上就不会涨了吗？很多股票还是涨啊。不是这样，这叫做最有把握的一段。你说20倍以上会不会涨？会。
但是它的风险就远远高于它的利润，所以这一段我选择不赚，选择不赚。哦，所以其实说穿了，15倍到20倍这个距离，我们讲的生活化一点，这就叫做鱼肚，就大家常在讲的嘛，鱼肚，是不是？多头行情就是这样赚啊，就这样一直循环，买15倍的到20倍先获利一趟，再把资金转移到15倍的，到了20倍再获利一趟，一直这样循环。所以你看，这就叫做赚钱的循环。我们只买这一边，低进高出，低进高出。所以你去看今天一大堆股票，位阶偏高的，跌幅都比较重，包含说新日新、富士达、安格、安国、奇宏、广达，或是说伟创，不是说他们不好，而是说他们的位阶就高了。所以我在上礼拜我才说，现在要买，我们买的一定是本益比在15倍以下的，是不是？好，那你去想哦，我们掌握这个原则，低进高出，低进高出，那再加上每一次进场，我们都资金集中，持股集中，有没有？就像我讲的，大行情来要赚就赚大的，资金集中，持股集中，这才会真正的资产成长嘛。是不是？你去看，这不夸张哦。我们在2020年，我们就是用这一套手法赚的有多夸张？你去回想，成长性多头，低进高出，我就是赚这一段而已，15到20倍，一档接一档赚这一段最甜的这一段。但是每一段每一档，我都是集中资金，集中持股，资产真正的成长。所以还没体验过的，打电话进来，或加入我们的 Light 小老鼠 W178V178，你加入我们的 Light， 你去看，你就会知道这样子的模式为什么它才是最适用在多头行情的手法。所以我们这样直接来看，所以说错过这些没关系，因为本益比在15倍以下的，它会一直有，因为多头行情嘛，多头行情获利会一直被上修，位阶会一直降低，所以我才说这个东西机会它是无可限量的，机会非常非常多啊。我们这样来看，所以很多人在问说，2020年这样子的操作模式，集中资金、集中火力，为什么在2023或是2022没有用这样子的手法？很简单嘛，因为不适合。2022这种行情绝对不适合这样做。2023就是无稽之谈，它也不适合过度去集中。但是2024不一样，成长型的多头。来，你看6274的台药有没有？6274的台药，公开讲的嘛。我们买在115，最后一次加码在这里，1月19号，就这一根红 K， 买完之后隔一天上去，一直到160块钱，获利出清所有持股。持股最高大赚了 40%， 就算最后一次加码，也有足足 27%。今天往下跌，不是说它不好，而是说我们就是赚最甜、最有把握的这一段，赚这一段，低进高出，就是这样啊，低进高出。那我们再把资金又转移到位阶又在更低的，就是这样一直循环去赚。所以你看有没有？1月19号，6274的台药新会员可以买进，有持股的可以加码。2月15号获利出清所有的持股，最高达 40%， 就算加码部位也有达到 27% 左右，接近30%，两次加起来有没有接近 70%？ 足足 70%。所以你去看哦，这就是我一直才强调的操作观念。在一个多头行情里面赚钱不难，这种行情赚钱真的简单，但是你要赚大钱，你就一定要有专业的带。没有专业的带，6274的台药，你敢买个100张吗？不可能嘛，因为掌握度不够，因为你不知道他接下来财报会怎么样，法人他会去做什么动作，所以你就算知道，他不错，但是你买就是买个3张、4张、5张，是不是？所以这其实是在一个多头行情里面，大家很容易遇到的问题哦。整个涨幅非常的好看，
结果实际的资产根本就没有多少，没有多少。这也是我们在近2天收到最多的反馈啦，说，老师，我真的就是这样，每一档股票涨幅都很好看，结果1张2张对于整个账户成长真的是没有帮助。所以你看627的台药，来台药，不要小看这40%哦。虽然说这是40%，你乍看是40%好像还好，但是重压的40%，集中资金的40%，扩大部位的40%，这是非常有感的哦。你去想想看，100万的40%，1000万的40%，你去看那个总资产成长的幅度，100万就是40万，1000万就是400万。那你再去对比你其他的股票，涨幅很多很好看，70%、80%、90%、100%，但是你去看那个资产成长的幅度，有没有像我们这么漂亮？所以我跟你讲，在2024年赚钱容易，赚大钱不容易。那怎么赚大钱？集中资金、集中持股啊，扩大部位啊。那你要集中资金、扩大部位，这就需要专业的带，是吧？6274台药够不够专业？所以我才说，我来带你去买，我不会说一档股票死爆活爆个100%、200%，我是带你有节奏的操作，低进高出，每一档都扩大部位，集中资金去买，这才真正赚得到钱嘛。6213联茂有没有？就像我们讲的，台光电跟台药，它的位阶都高了，所以我会先获利出场一趟，低进高出。那反而位阶比较低的就是联茂，所以联茂它就会补涨起来。联茂它就是在这个低进的位置，有没有？今天过100元，那因为说过100元之后，前方有2个比较大的套牢压力区，所以让它稍微消化一下合理。联茂我们的看法还是一样，它会站稳100元大家可以去验证，它会站稳100元，90块上下，本益比只有15倍，这就是买点。再来3044的见顶。有没有？也是一样啊。见顶我们是买在190块，跟封关的前一天最后一次再进场去做加码，这一根下影线，买完没多久，开红盘日的当天涨停板，开红盘日当天就涨停板，223块钱。上周五继续创高，今天小幅度的震荡，开低走高，相对都还是强势。那这个位置我会先陆续出场部分持股，如果它一直攻，因为见顶的股性不好，那如果说一直攻不上去，我就会先获利出场。它目前的位阶还不高，但是因为说它股性的问题，所以在这里我会先获利出场部分。那如果说一直上不去，我就全出，也是大约是赚20%左右，20%到25%。但你去看3044的见顶，我们买在190，买在200元上下，这一段大概是赚20%，20%乍听之下，还好啊，20%，指数过18000了，赚20%好像还好，但是你要去想，重压的20%，集中资金的20%，扩大部位的20%，这是很可观的你去想这个逻辑就好。假设你有100万，你手上持股每一档涨幅都很漂亮，但是真正的资产成长有多少？是不是？因为多头行情就是这样，你如果资金不够集中，持股部位不够大，到头来就是会变成说涨幅很好看，但是实际资产根本就没有成长，纸上富贵。这就是人家在讲的纸上富贵啊！涨幅每一档都好看，但是资产根本就没有成长，这个就没有意义了嘛。所以我才跟大家说，2020年最受欢迎的操作手法回来了，就是在今年。你去回想一下，当时2020我们怎么赚的？一档股票震荡也买，上涨也买，下跌也买，把部位整个建立起来，一旦上涨，那个真的很可观。所以见顶也是啊，有没有专不专业？公开操作给大家看，这也符合啊，低进高出。再来，义隆店也是，我们在年前就一直强调，在今年度一定要去留意的族群，叫做 MBPC 手机相关的消费性电子，还记不记得这叫什么族群？这叫重返荣耀族群。我们加码好几次了，而且我们每一次加码价位都在150块上下，
啊，可能说有145、148、150多，150元上下，151、152左右，都是在这个位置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我选择是在150块上下去买？很简单嘛，低进高出，低进高出，就是这么简单，低进高出，本益比15倍以下，我们就是扩大部位，有多少买多少，扩大部位，集中持股，集中获利。今天一根长红 K 上来164，资产足足就是成长10%，是不是？足足成长10%，我们的涨幅大概是10%左右。哦，义隆店我们目前持股涨幅大概10%，但是集中部位、集中资金的10%，这是非常可观的，没错嘛？所以其实，在2024年赚钱真的就是这样，因为它比较特殊，你要去区分。像2023，你说它是不是多头？它也是多头啊，但是它是一个回升的多头，它是从空头回补空头回升的空头，所以那个东西叫做无稽之谈。那2020是不是多头？它是多头啊，但是它那个多头是市场钱太多，联准会一直在无限 QE 的多头，结构是不一样的。那2024年是不是多头？标准的多头，而且是涨跌你都找得出原因的成长型多头，这就要重压。所以你看有没有2458的义隆店往上涨，再来3443的创意，夸不夸张？来这一天嘛，2月15号跟大家强调，还记不记得当天整个 IP 股多热闹啊！世新涨，爱普涨，金星科涨，金利科涨，智远也涨，通通都涨，唯一爱涨不涨的就是创意，唯一现行最丑的就是创意。那当天我怎么讲？我如果现在要去买，我只会买创意，我会带会员买创意，在年线，因为把均线打开，这里位置就刚好是年线。那为什么我会买在这里？位阶最低嘛，是不是？本益比35倍而已，跟世新一比，它的空间就最大。今天够不够漂亮？虽然是也没有涨很多啦，但是它是收红的哦。你去看其他的 IP， 跌3%的、跌4%的、跌6%的，只有创意是上涨，只有创意是收红，1545块钱，这就是专业。所以我才跟大家说，其实2024年，因为说这就是一个真正百花齐放的多头，百花齐放的多头赚钱不难，但是这么好的行情，你如果只有100万赚个5万、10万，你满意吗？这是一个可以财富自由，可以让你资产往下一个层级跳的行情，赚太少就没意义了嘛。所以你看3443的创意。这就是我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，这就是专业的分水岭，是吧？所以你会发现，为什么我很喜欢讲这种股票？旗宏跌停也跟你说这里可以买，创意跌停也跟你说可以买，川湖跌停也跟你说可以买，文业跌停也跟你说可以买，这才能区隔出专业度嘛，是不是？因为不会有人在这个时间跟你讲，大家说哦，长红 K 上来，技术面转强出量，这里可以买。但是不会有人在大跌当天告诉你，这就是专业度，是不是？所以你说哦，现在行情这么好，要赚就赚大的。我一直在强调，要赚就赚大的。所谓赚大的，不是一档股票爆100%、200%，这你不需要分析师，而是我们就是赚15倍本益比到25倍本益比，到20倍，低进高出，低进高出。但是每一次的低进高出，扩大部位，集中资金，集中持股，有没有？大行情要赚就赚大的，集中资金，集中持股，这才能够真正的资产成长。大家去回顾一下当时2020年我们怎么做的，光是一档股票哦，就一档股票，可以让你整个资产成长的非常有感。不然你去看你现在自己一些持股就会知道。有一些持股涨幅很漂亮，但是对于整个资产成长好像没有什么太大帮助，是吧？因为说你要扩大部位、集中资金，一定要有专业的带，
不然不可能啊！你说一档股票我看好，我也知道说，它不错，但是你不会敢一次买个100张、200张。但是你说真正要赚大钱，就是要一次买个100张、200张，没有错嘛？那为什么我敢这样买？我敢这样带会员买？因为我都有去实地公司拜访，实际去问过法人，说之后这间公司财报真的没问题，财测真的没问题，才会去大买。所以把握机会，你要赚大钱，就要有专业的带。去看我们的股票，奇鋐、创意这些够不够专业？所以打电话进来或私讯我们右下角的 QR Light 小老鼠 W178V178，我们上礼拜所讲的2档本益比非常低的窄板厂，今天都是小幅度的震荡，没有什么太大表现，但是这就是布局最好的机会。直接来电，我们先休息一下。想跟上下一档标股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加上开启小铃铛，还要记得加入我的 Light ID 是 W178V178，前面记得加小老鼠。好，所以其实大家你可以去看我们的影片，全部都是留在我们的 YouTube 上面。每天早上8点半中视盘前解盘，下午的 YouTube 盘后直播，这都骗不了人的，公开操作给大家看，是吧？所以你可以加入我们的 LINE 去看小老鼠 W178V178。然后我的逻辑很简单，观念也很简单，我们要的是一个绝对的资产成长，不是纸上富贵，是不是？就是买一档股票，你报到100%、200%、300%，我这样举例啊，假设说你是 all in 去买一档股票，怎么可能报得到200%、300%？不可能嘛，因为中间它一定会有震荡，所以我选择就是说，我就带大家赚这一段。这一段就叫做鱼肚，我们讲通俗一点，它就叫做鱼肚，有没有？成长性多头，赚钱循环，低进高出，低进高出，我们就赚这一段。说20倍以上会不会再涨？会，但以上会涨到哪里不知道，这不是我能够掌控的。但是我能够掌控就是这一段，所以我们就是重压集中资金去赚这一段。我们只要赚这一段，一档接一档，你的资金就会真正的资产成长。所以我们这样继续来看，所以说为什么鱼肚在贵？因为它就是最好赚最甜的一段。我这样跟大家分享一个例子，过年嘛，过年回南部的老家，有那个黑尾鱼，黑尾鱼最贵的地方你知道哪里？金三角，每一只黑尾鱼就小小的一块而已，一块这种金三角一口600块。怎么会这么贵？一口就600块，因为它稀有嘛，因为它的品质是最好的，就跟15倍本益比到20倍本益比它是一样的，这个品质才是最好的。所以你看川湖有没有？为什么当时川湖在700块？我就告诉大家，我给我的会员讯息也是这样哦，你可以去回顾，之前我都给大家看过。我跟我的会员就是这样讲，川湖叫做下一档的千金股，下一档的千金股一路往上涨，我们从700赚到1000多，先获利出场，大赚了70%，大赚70%之后，我也是告诉大家，有跌到1000元，这里就是买点，1000元以下都是买点，因为1000元以下就符合低进往上涨，有没有？封关日当天跌破1000元，最低来到994，结果开红盘日跳空涨停板1110元，多漂亮啊！本周一继续再创高1225块钱，只要你是在7000元以下买进，3位数以下买进，通通都赚钱，全部都赚钱，这够不够专业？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跟其他人不一样的地方。我可以告诉你说，这张股票它在什么样的价位它是买点，它是一个有投资价值的地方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有办法说，川湖700块，我就告诉你它会上千，它会上千，讲多少次，它会上千，真的就上千。只要你在1000元以下买，全部都赚钱，通通都赚钱，这就是专业。这就是为什么
上礼拜全部 IP 都在涨，我就会挑一档最弱的创意跟你说我要买创意了。昨天跟今天真的就是最强的，所以你要大赚就需要有专业的带，看我们的操作够不够专业，而且这是跟其他人不一样的哦，都是说跌下来特别告诉你这里是买点。再来最指标的一档奇鋐，不是也是吗？是不是专业的分水岭？专不专业看这一天就知道。当天奇鋐怎么回事？跌破月线，跌破季线，外资大卖，投信大卖，多少人告诉你说这里要去放空？就像我讲的，你不用技术面去看，筹码面去看，这么漂亮的 M 头，这里就是放空啊！放空的第一天有没有？跌破月线，跌破季线，这么漂亮的 M 头，投信也大卖，外资也大卖，这里就是放空的第一天。那我告诉你说，这里很便宜，可以去买，够不够专业？真的是最低点，不夸张，真的是最低点。获利出清所有持股，大赚40%。今连续2天回档哦，所以这就像我讲的，获利出清之后，因为说它的位阶差不多已经到了本益比20倍左右，所以我选择先获利一趟，大赚40%出清。那它会不会再涨？有机会，有机会再涨，但是接下来的它会涨到多少，这不是我能够掌控的，所以我选择不去赚，有没有？这不是我能够掌控的，所以我就是赚最有把握这一段40%，不要小看40%，重压的40%，集中资金的40%，集中持股40%，这是非常可观的。所以把握这样的机会，在现在的行情，如果你有这样子的问题，我带你来赚，就是说哦，涨幅都很好看，但是资产永远不会成长，我带你来赚。这是一个全新不一样的操作手法。你如果有跟过2020，你一定知道这种模式赚起来有多有快感。所以2档全新的股票，今天小幅度震荡，我们一样有震荡，都是去扩大部位下去做加码。哦，全新的操作模式，我要带给你的就是资产真正的成长，而不是涨幅好看的纸上富贵。打电话进来，或私讯我们右下角的 QR Light。小老鼠的 V178 V178， 今天节目就到这边，下架。想跟上下一档标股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加上开启小铃铛，还要记得加入我的 Light ID 是 W178 V178， 前面记得加小老鼠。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